说起天津人的讲究，全都体现在一顿早点上。天津的早餐品类号称连吃1个月不带重样，但有2样的地位是不可撼动，除了煎饼果子，另外1样就是嘎巴菜。一碗热气腾腾的嘎巴菜，就是天津人早餐的重头戏。嘎巴菜其实本名为锅巴菜，在天津话里被亲切地唤作嘎巴菜，是当地独有的传统早餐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像煎饼果子，全国各地都可以吃到相似于煎饼果子的味道，但是唯独我们的嘎巴菜，除了天津之外，别的地方没有。牧民美食家，天津地道的早餐店，这里的每一天都挤满了慕名而来的食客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嘎巴都是由工厂统一批量生产，配送到各大早餐店中，但这家小店依然坚守手工摊制嘎巴的传统。嘎巴的制作，绿豆的选用是关键，去皮后磨成的绿豆面浆更加细腻，再加入适量小米混合，这样摊出的嘎巴才带有独特香气。摊出来的嘎巴经过晾晒，被切成细长的柳叶形状。而嘎巴菜的美味核心，更在于那一锅香气四溢的卤子。好的卤子放在大锅里煮着，站在门外就能闻到香味儿。成品卤汁不仅要香，更要浓稠透亮，能粘在嘎巴上不会掉落，才算合格。地道的天津人都懂，吃嘎巴菜时必须边吃边拌，让每一片嘎巴都均匀沾满卤汁，这才是最传统、最地道的吃法。